摩托车链条上油，你们选择哪种方式？自喷罐、油壶、刷子。其中，自喷罐是链条油，最为方便快捷，但是有2大缺点。第一，浪费。覆盖范围远大于链条，像 DL250，润滑链条比进站加油还频繁，一罐500毫升的根本用不了多久，对穷人来说是沉痛的浪费。第二，脏污。多余链条油会喷到轮毂、后摇架、地面，到处都是，还得再花时间清洁。对懒人来说，每次润滑链条都要思考长久才能下决心。我的解决方案。又穷又懒的我，用 3D 打印机制作出一个辅助工具，只需紧靠链条，一喷一划即可，使用简单。它能准确定位润滑位置，喷油限制在链条范围，不会弄脏其他地方，节约且干净。实在是居家通行。跑山摩旅必备良药。那么，在哪里才能买得到呢？哈，这位仁兄运气真好，我这里正好有一